这个市场行情了啊，有热散车不多，没有热散车，你就算没有了都散车啊，基本上今天还是在这个正常的交易范围啊。咱们这个市场就是30车到40车左右，就算是正常的。你要超过40车、45、6车到50车了，这就咱们就说有点多了啊，上货。你要不到30车，20来车，25、6车，20车左右啊，咱们就会说，今天上货比较少。农业啊，咱们反正定这个点了，就这个点一直为大家服务。啥价格了？反正1毛、2毛、3毛到6毛、7毛的都有啊，5点啊，5点几，5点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这个还要看货的质量啊，货的刚开始上的咱车货就，咱们开始到来的都看到了啊。其实这现在看也，照片还在啊，你看都就成泥的了，那个看不到里边的浆，质量不好啊，所以它要价才要5块，好的呢7毛、8毛的、6毛、7毛的都有哈。没有，李明你好啊，咱们还没有看到啊，咱们看的就是文硬啊。是你要是觉得1毛左右了，那也可以，咱们就是看到的是文硬，并且每一个直播间它也是这个角度不一样，立场不一样，他看到的也是不一样。就像咱们看苍蝇那边，有的人卖的就是昨天我卖的就是7块8，今天还是7块8，我就觉得是稳啊，是吧？有的就卖高了1毛钱，卖高了5分钱，我觉得就涨了，所以角度不一样，看的也是不一样的，很正常的。好库浆在咱们在咱们这个市场上，没有啊，库浆、小浆，那再就是二黄浆啊，都没有交易啊，并且是现在价格嘞，每天也都在变，咱们不知道确切的价格啊，不能说随便说一个价格，所以咱们没有看到这个价格，咱们就说不知道了啊。玉涛那个农资。不过现在库浆是出的都在出啊，好像出的就是很急很多。人少了，这个点儿也那本来就是在市场上的时候，这个点儿也开始就下瘾了，就觉得你今天已经结束了，基本上就接近结束了，后边又不会有变化了。所以呢，老是在这边还不如看这个是吧？这他就下去了，这个很正常的啊。现在就是要画个句号的话，就很圆满了啊。今天这个行情现在要画句号就很可以了，就是基本上很完整了。今天5块1毛、2毛、3毛、4毛、5毛的、6毛、7毛的都有啊。现在市场还有几个车就不重要了啊。何建武，你好啊。那个1点多的时候，1点那还有3个车，48的时候还有3个车啊。1点48的时候还有3车，你现在58，正好10分钟。这10分钟估计我估计也还有3个车。今天没有啊，感恩你好，咱们没有看到涨，今天咱们看到的就是稳硬啊，稳硬。今天大体的价格就是在那个一般的就是5.12，稍微好一点的那就是34啊，比较好的就是5、6，那精品到8、9的都有哈。
大山一品咸鱼，你好，老铁也经常在咱们直播间，好像你也经常问啊，咱们这边库姜不知道的价格，咱们不好说啊。你也知道，你市场上它有没有库姜，咱们也不去关注那个东西啊，咱们就是关注咱们这个市场上了多少，具体的这个交易行情，那个什么是吧？所以没有关注的这一块儿。你包括但那个长阴那边市场，咱们也没有去过多的关注啊，只是他们有直播的，你给你的数据也是人家有直播的，咱们就是照搬的啊。所以这些这个数据咱们仅供参考。这个库姜是说整天你昨天问了一样，咱们问了昨天的，今天的咱们也不知道。咱们这个，外围压力大，直播精神越高，盼好人一生平安，感谢啊，感谢。咱们这个直播间定的基调就是一个稳啊，就是不知道的就不要去多说。哎呀，现在咱们也不过，你看你也能发现了啊，咱们也不过多的去预测未来到什么高点，几号有，是吧？咱们就是整一个稳字哈，真稳，主打一个真实哈，就是怕给咱们直播间的老铁，你既然来了这个直播间，就是相信咱们，你相信咱们了，咱们就是有什么知道就跟你说啊，不知道的就是跟你说不知道了啊。今天泥浆价格啊，一般的就是5.12，火点的5.34，优质的就在5.56，那个精品的到7、8、9的，就是这些价格。明天怎么样？明天我估计，去哪里面壁了？在家里啊，人家不让在那里了，咱们只能是换地方啊。在家里，今天下货一般，下货速度一般。明天我估计跟今天能差不多，跟今天能差不多。40多车，6535你好，上40多车，还行吧，还行，咱们看的稳硬啊，稳硬。刚来直播间的老铁们啊，咱们可以点那个头像，点那头像有2个粉丝群啊，咱们可以选择加入其中一个就行了。稳硬就不错。一般的呢5.12啊，稍偏上点的5.34，优质的呢5.67，5.56啊，优质的在5.56，那稍带上一点精品的就得8、9的，就是这个样子哈。下午基本上不上什么车啊，下午变化也不大，每天都这样。基本上上午上车，就是不管下货慢的话，他就是在那拉锯了；如果下货快的话，就是昨天基本上那个就是在稳定的状态，一般还是上货也不错啊，
上午的时候，基本上中午是下货最快的时间，下午基本上就基本上就比较拖拉了啊。特别是到了下马场都要快要结束的这个点儿，基本上就固定了，老是那个样子，每天都那样。下午去的就是咱们不说那个嘛，反正是我觉得也是，你到下午都不需要去了啊，每天都那样。要是每天都变化还可以，大部分隔两三天就快啊，下午快，下午去就走了，